它的缩写。缩写之后的话呢，然后我把一个完成给各位看。缩写之外的话，然后再一个 dash， 缩写 dash 后面的话呢，加上一个什么呢？加上一个就是它的0106从哪边 check in 的日期。那 check in 的日期啊，这边显示的是1月6号嘛，对不对？那你要把它改成0106，但是只要这个日月跟日就好了，不要年 ，OK 哈。第三个 dash 后面这个数字什么？就是它总共住几天？那它总共住几天的话，我就把什么 check out 减掉 check in， 就知道两天嘛，对不对？但是还不就加一，因为你check out 减掉 check in 的那就要把 check in 那一天也加进来，好，所以你把这一天这一天减这两天嘛，但是少了一天，少 check in， 所以这里这个加减这个再把它加一天，最后把它放在这里，最后 dash 一个什么呢？就是这个人的什么呢？这个人 first name， OK， 好，这个部分的话怎么样把后面的资料再帮我把它变成什么？变成一个编号，刚刚是编号抓资料，现在是把后面的资料变成一个编号，这个也常见啊。你的老板突然说，你帮我 变一个编号出来，那我的规则是这样子哦。所以第一个怎么去抓到缩写，第二个怎么样把它的 check in 的日期只要月跟日哦，然后第三个是住几天，第四个那个人的 first name，他的姓什么 ？OK， 那这样的话，我就可以从编号里面看到大概的状况，向下填满就好了。OK， 这里的话，我想各位先试一下好了，等一下我再来跟各位讲一下这个地方怎么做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